宫颈糜烂对生孩子有影响吗？于亚丽，妇科内分泌科主任医师。说到宫颈糜烂，它只是一个宫颈的表面的一个症象。我们大家都在说，哎呦，宫颈糜烂就是宫颈炎，其实不是这么简单。那么宫颈糜烂有一些是正常的状态，我们说宫颈管里头的柱状上皮翻出来了，到了宫颈的外边，然后出现了似乎像糜烂的一个表现，那么它属于一个正常生理状态。那么还有一些呢，是表面的一个糜烂是炎症造成的。那么除此以外，还有一种叫炎，我们说癌前的病变啊，包括呢宫颈的有轻度的糜烂、颗粒样状、接触有出血，那么当然还有一部分是宫颈癌，在早期的是以糜烂的表现来出现的。那么不同的这种疾病在早期或者在我们宫颈上都有的时候可能有以糜烂的方式出现，那怎么去判别它？到医院去做宫颈的相应的细胞的刮片，或者呢还有 HPV 的一个检查，来判别它是一个普通的炎症，还是一个癌前病变，还是一个早期的癌变，还是一个我们正常的宫颈的改变。那么说到对怀孕的影响，那不同的病因呢，我们说良性呢往往对怀孕没有太大的危害，我们有的时候糜烂一度啊、二度啊、那么三度啊，有时不完全会影响到妊娠。但是呢，如果说我们宫颈糜烂做了相应的宫颈的治疗，那当然有的时候是用一些微波治疗，那有的呢还是用我们冷冻的这种治疗，那么还有用手术的治疗办法，好比说利普刀。如果说我们做的治疗切除宫颈的一部分或者切除的过多，那么可能在后续的妊娠会造成我们宫颈的机能不全，那么也有的人可能到中孕或者早孕的时候因为宫颈机能不全引起的早产或者流产，这些呢大家要注意。专家提示：一、宫颈糜烂只是宫颈表面的征象，宫颈糜烂有一些是正常的状态，还有一些表面的糜烂是炎症造成的。二、不同的疾病在宫颈上都有不同形式的糜烂，到医院去做宫颈的相应的细胞刮片或者 HPV 的检查，来判别是什么样的改变。三、良性的宫颈糜烂对怀孕没有太大的危害，但是如果宫颈糜烂的治疗对宫颈机能造成了影响，那么在后续的妊娠中可能会引起早产或者流产。